好像病人有回忆起来，他2天前有咳嗽。那其实这句话是蛮严重的了哈。那到底是不是事实？好，因为这牵涉到是有症状还是无症状。防疫指挥官陈时中爆料，彰化卫生局采检确诊的自美返台无症状少年，可能记忆有误，说辞反复。在前一波的疫调的时候，都说是无症状。那等到好像程序被觉得有问题的时候，那开始就讲说可能是有症状。那这个事情后来会没完没了。政风单位还没查，陈时中主动抛线索，被质疑带风向导引结果。彰化县卫生局长叶彦博表示，从4月起精准筛检约1400到1500个案，每件费用3000块，防疫经费需420万到450万，已经向卫福部申请核销。可是陈时中却一问三不知。已经6个月了耶，那卫福部之前为什么没发现他们在做无症状的采检呢？对，所以我们才要查。那基本上他照着一个程序通报来嘛。我们支持陈时中部长指挥官去了解，那这个了解是了解整个过程，这不是在查贪渎。行政院长苏贞昌口头上说支持陈时中，但对于陈时中用政风手段办彰化卫生局，苏贞昌巧妙避谈，不要各搞各的，那台湾就会乱了。大家靠右走啊，顺你自己决定靠左走，就会发生事故。防疫要同步，要齐心。明明地方监测资料，中央登录系统就看得到。现在彰化揪出无症状确诊，陈时中反要究责，而忽视漏洞的存在。记者李孟昌、邵玉敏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